李煜詞選閱讀詩文。虞美人。春花秋月何時了？往事知多少？小樓昨夜又東風，故國不堪回首月明中。雕欄玉砌應猶在，只是朱顏改。問君能有幾多愁？恰似一江春水向東流。相見歡。林花謝了春紅太匆匆，無奈朝來寒雨晚來風。胭脂淚，留人醉，幾時重？自是人生長恨水長東。相見歡。無言獨上西樓月如鈎，寂寞梧桐心緣鎖清秋。剪不斷，理還亂，是離愁。別是一般滋味在心頭。子夜歌。人生仇恨何能免？朝雲獨我情何限？故國夢重歸，國內雙淚垂。高樓誰與上？長記舊情夢。往事已成空，還如一夢中。望江南。多少恨，昨夜夢魂中。還似舊時遊上苑。車如流水馬如龍，花月正春風。清平樂。別來春半，竹木愁腸斷。砌下落梅如雪亂，忽了一身還悶。雁來音訊無憑，路遙歸夢難成。離恨恰如春草，更行更遠還生。浪淘沙。簾外雨潺潺，春意闌珊。羅衾不耐五更寒，夢裏不知身是客，一晌貪歡。獨自莫憑欄，無限江山。別時容易見時難，流水落花春去也，天上人間。破陣子。40年來家國，3000里地山河。鳳閣龍樓連霄漢，玉樹瓊枝作煙蘿，幾曾識干戈？一旦歸為臣虜，審腰盤鬢消磨。最是倉皇辭廟日，教坊猶奏別離歌。垂淚對宮娥。